楚。刚刚有人问说这一次不是有期限吗？没关系，那我再跟大家讲一次，就是刚开始很多人玩天堂二 N 就是会问我说到底要怎么样氪金，那我们盟里也有很多就是刚玩的，他们也会好奇说到底要怎么样在天堂二 N 氪金是最划算的。非常建议大家就是一定要跟每个礼拜的礼包，因为天堂之后礼拜二的时候礼拜四他会更新一次，更新一次之后他就会推出一系列非常优惠的礼包。我先给大家看，如果平常我们没有跟礼包，我们就来算一下嘛。这边召唤11次要1000钻石，所以它等于平均一次是90几钻。假如说我们跟每周礼包的话，它一次是2000钻石，然后里面呢它是有获取券，它是有两张，算下来一张卡片的钻石数量就是一模一样的。为什么会说本周礼包一定要氪的原因，是因为它这一次礼包里面呢有多个信物，其实之前都有，然后之前的信物呢是有期限的，然后这个信物是拿来放收藏的，是这个游戏我觉得最重要的其中一个东西。它的收藏呢会影响到你角色的强度非常多。那这一次的收藏呢，总共如果你们礼包本周全包，收藏就是有这三个可以全放，因为这次是没有期限的，就是上一次的礼包我有跟啦。然后这一周礼包是我已经觉得我不需要跟了，天堂二 N 就很坏，你真的很坏。如果你是男人，你一定可以骗很多女人。那还有个东西呢，是华丽勇气附护身符保管合成捆箱。我跟你们讲，这个很重要。它每个礼拜就只有两箱，它是超级超级优惠。你们先看这个一般的哦，它里面呢是11个有两箱，所以它是有22个的护身符。我算给你们听，因为有11箱嘛，那每箱有两个，所以它有22个护身符，所以你们1200钻除以22，等于一箱要54钻。这一箱里面呢有120个勇气护身符保管盒，所以它3000钻除以120个。一个只要15块，我觉得我好像天堂二 N 的业务员哦！天哪，聪明一点的人都知道你要氪哪一个吧？那可能好奇说啊，我买这个到底有屁用？我跟你们讲，屁用可多了，这个很赞的。来，我们到制作这边，它呢除了可以用来制作，它每一周都会换，有时候是技能书，有时候是衣服，有时候是像类似这礼拜是这个，你可以去做。但是我跟你们讲，如果你们刚开始的时候，千万不要做这个，因为我觉得效益太低。请你们打开制作促销这边的其他，拜托你们把这两个做歪，做歪就对了。因为呢，这个勇气高贵职业箱呢，你们看它72个就可以做一箱哦。它一箱里面有什么东西呢？勇气高级职业获取券11个乘以4，它这个勇气高级职业券意思就是11张全部都是绿的，所以等于说你会有44张绿的，等于说你合成蓝变的几率就更高了。那你蓝变有合出来，你又可以再合红变嘛。再来就是你买这个的话，它会送一个交换信物券，看你是要换蓝变的角色还是换蓝变的宠物都可以，这一定要做的啊，怎么可能不做。那这个的话它跟上面是差在哪里，你们可以看到它比较便宜，上面跟下面的差别呢只有差在它的这个获取券变成是它可能有白有绿。假如说呢你们这个礼拜你们这两箱跟这四箱都要做的话，你们要花288个护身符，因为我们两箱买完是240嘛，你会不够48个，所以呢你们可能还是要买这个。就这样。然后有些人说啊，那种生物又不需要。我跟你们讲，你们越练到越后面，你们绝对需要，你们绝对喝歪了。我基本上之前一个月都花在快10000块买了这种生物。那我们就来点吧。
你们在意这个吗？敢不敢加六再点上去加七？要不要为自己勇敢一次？好，我们先来点喉咙耳环。我怂了，抱歉。没有了，我开玩笑而已，我没有要点，我没有要点。好，我们一样来点喉咙耳环，点先点加二。OK, go。哦，你没有看到吗？加一爆的，加二全过耶。按顺序点，按顺序点，我们现在有仪式感，走。哦，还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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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帮。哦，还行，还行，还行。我们下来点加四。哦，这几率其实很低耶。好，再来。啊，只过一颗。我们又要来点。喉咙耳环五颗，来吧。好，没关系，我们来冲手镯。手镯要怎么点？你们知道吗？一颗一颗点，棒。帮帮帮我们是不是先玩到这边就好了？啊，没关系啦，就我们今天有个成品，好不好？点了一个加六的地龙耳环，还行啦。然后我们的火龙一样是加五，不过我觉得 OK 了啦。好了，那今天呢？如果你们也喜欢这个游戏的话。可以下来来玩啦，对，我自己是玩得蛮开心的。好的，那就到这边，大家晚安，祝你们有个好眠，那我们就下次直播见。